的时候都会建议主人，可以的话，你在喂药之前就先把所有的东西都准备好。那我都会建议饲主像这样，可能准备一条布，然后准备一些零食，然后如果可以啦，通常我都会建议饲主使用喂药器来喂。那后续会稍微讲解一下喂药器的一些操作细节跟为什么要选择它。然后如果说你有针筒的话，你也可以准备一下。通常喂药器我们都会建议主人买这种前端是软头的，因为这样子你在喂它的时候，你不用担心说会伤害到它的喉，因为有时候用我们的时候，我们手会有指甲，可能会刮伤它。那再来就是说，有些比较激动的小朋友，你在喂的过程中，因为他们牙齿尖嘛，可能也会划伤自己的手指头。但如果说你今天是使用喂药器的话，就比较不用担心这种问题。那再来就是喂药的深度，通常我们都会建议主人可以的话塞的后面一点，因为如果说你塞得太浅的话，猫咪它其实很容易就把它吐出来。那最理想的位置就是说，比如说这个是猫咪的舌头好了，那我们就会建议它放在舌头的后端，靠近喉咙的地方，把药放在那样的位置，因为你这样喂进去之后，猫咪它吞咽的时候就一起吞下来。如果说你放得太浅的话，它其实弹一下舌头就把那个药吐出去了。就是要喂猫咪之前，我会建议主人先把猫咪抱到一个像这样子的平台上面，或是把它抱在你自己的身上，然后让猫咪呈现一个背对你的姿势。因为这样子，如果猫咪它往后退的话，你的身体可以挡住；它如果往前跑的话，你也可以像这样抱住它。喂之前会建议你像这样把手轻轻的放在猫咪的头上。那捧头的用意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今天没有做捧头这个动作的话，你在喂猫咪吃药的时候，你可能不管是手指或是喂药器靠近小朋友，它就会像这样子闪躲。那你在喂药的时候就比较容易打偏，但是你手放着的时候，你不要出力去捏它，因为你捏它，它不舒服，它就会开始挣扎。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猫咪它的那个犬齿后面啊，这边会有一个凹槽，那我们就是利用那个凹槽，像这样子，用你的手指头把它的嘴皮往内掀。那往内掀之后，猫咪它会怕自己的牙齿去划伤它的皮肤，就会像刚刚那样子下意识的把嘴巴打开。那我们就是趁它嘴巴打开的时候。像这样嘴巴打开的时候，把药喂进去就可以了。通常喂猫咪吃完药之后，我们会建议喂它喝一点点的水，帮助它把药吞下去。好，喂完药之后，可以建议喂猫咪像这样子喝一点水，或者是准备一些小朋友喜欢吃的东西让它吃，让它有做那个吞咽的动作，把药吃下去就可以了。在喂药的时候，小朋友会用他的手去拨你，或是他的身体会疯狂的扭动。那我们之前有说过，你其实可以准备一条布去把它们包起来，去把它们手脚捆住，这样你在操作的时候会比较方便。那这边就稍微示范一下，就是你们在家要怎么用布把小朋友的手脚捆住。然后你就先把它整个摊开，你看像它就是开始挣扎了，乖乖，像这样把它包在它的身体，然后把它的手脚整个捆住。这样子你在喂药的时候，第一个是你把它捆住了，它其实没有办法很好的去挣扎、去跑掉或者是扭动。然后再来就是你喂药的时候，它的手也没有办法去拍你了。那我们就是趁这样子把它包住之后，我们就来喂药。那喂药的东西一样都是先准备好，那就是把它嘴巴打开，喂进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喂它吃完药之后，喂它喝一点水，帮助它把胶囊吞下去，这样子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棒棒。那这边稍微跟大家说一下喂药器，就是喂药器会建议饲主，你们每次在使用前一定要做一个动作，就是像这样去拉扯它，用力的扯没关系，你就用力的去扯。那如果说你在拉的过程中，你觉得你的喂药器的头有点松松的话，或者是没有那么牢固的话，这就不要再使用了。因为如果你没确认，它可能已经松脱，你不知道，你在喂的过程中，你的猫就会连这个头一起吞下去。吞下去之后，你只能手术夹出来，它没有办法自己排出来。你千万不要想说它过几天就会吐出来拉出来，不可能，你只能够手术夹出来。记得你发现它吃下去，赶快带来手术，拖越久，你的猫生命就是在流逝。喜欢这部影片的朋友，记得在影片的下方点个赞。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记得赶快点选订阅。订阅完成之后，旁边会有一个小铃铛，记得把小铃铛打开。之后有更多更好玩的宠物小教室以及影片，会提醒大家来收看哦。以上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喝水。哦，它很难喂水，你知道是？